尊敬的丹斯里贤康利，尊敬的诸位大德，诸位校长，诸位老师，诸位同学们，大家晚上好。大会告诉我，今天晚上有赠送乾隆大藏经的简单的仪式，让我说几句话。这个大藏经是中国佛教一部最大的丛书，将从印度传来的经典翻译成中文，以及中国历代的祖师大德的著书通通收集在一起，分为经律浪、经律藏三个部分，所以我们称之为这个藏经，这有经藏、有律藏、有论藏，那么这是释迦牟尼佛以及历代祖师沉传佛法教化众生的资料，用现在来说呢，就是教学的资料，完完整整的收集在一起。那么从前收集的这个态度是非常的严肃，从印度传过来的这是没有话说的。在中国历代的著书要收入藏经里面，这就是经过国家以及当代的高僧大德们所肯定，这些著作一定是先让当代的这些大德，古时候那是真的叫大德，现在呢可能只是有名无实了，为什么呢？过去李炳南老居士告诉我，古时候讲经说法的差不多都是开悟的，没有开悟不敢讲经，没有契入佛境界绝对不会写这些著书，不敢写著书。所以审查那些人也都是有修有证，这是中国人的福报，感得了这么多的这是真正圣贤人呢出现在世间。那么现在众生福薄了，而且对于经典呢也轻慢，特别是在近代几年，这个经典也变成商业化了，我们就知道古圣先贤的著书在中国从来没有版权的，后面你去看看多半都写着欢迎翻印，功德无量，没有说是版权所有，翻印比就没有这种字样，这是变成商业化。现代藏经也有版权所有，翻印比就，所以搞得佛菩萨流传后世教化众生的典籍都被别人控制，我们没有办法翻印，所以在这些年来，我们弘法，我们也尊重这些经典，这是我过去看到印光法师他老人家将四众的供养全部印经，流通法宝。我们想了想，他这个做法是正确的，为什么呢？在末法时期经典的弘扬比什么都重要，
啊，所以他一生呢就做这一桩事情，连这个灾难救济啊他都不参与，啊，专搞这一样，真的叫一门深入。啊，我们在有一次，啊，大师在上海做护国卸载法会，我看到这个记录，啊，那个时候国内呀，有灾难，他从印金的款项里面拨了3000大洋去赈灾，啊，从印金里面提出去，啊，由此可知啊，他老人家专门一生呢就做这一桩事情，我们很受感动，啊，只有这一桩事情不会被因果，啊，这印金经人家拿去卖也是好事情，啊，那有买的嘛，他总是要买去看嘛，他要不看的话，他不会花这么多钱嘛，啊，所以都是好事，啊，所以纵然有人拿去买卖，我们也欢喜，啊，我们也不干预，啊，都是好事情，啊，所以最初，啊，这个台湾政府跟日本人呢没有签这个智慧财产权呢，没有签这个约，所以日本有一些经书在台湾呢就盗印了，啊，现在就叫盗印，在从小翻印，啊，翻印日本的，啊，没有这个条约的约书，啊，我们也曾经遇到这么一个机缘，啊，就是，啊，台湾这个有书局啊印这个大藏经，啊，那么那个时候推销啊相当不容易，啊，成本很高，所以这印这个书局就来跟我商量，希望我们合伙，我说也可以行，啊，他印600套，我印400套，他600套是卖钱的，我400套是赠送的，啊，所以我们印过这个日本的大正藏，那么以后呢台湾跟日本就签约了，签约这就不能印了，那有人有版权了，啊，这个事情就麻烦，所以最后我们找到乾隆大藏经没有版权，所以我们就印了3次，啊，印上数量也印了很多，啊，那么从我们开讲啊第一次讲华严经开始，我们就印送经书啊跟大家结缘，这个数量到现在是没有法子计算的，不计其数了，啊，那么我们印送大藏经呢大概也赠送了连过去买的自己印的已经超过6000多套，啊，那么现在呢大家供养的还有一笔钱，这个放在银行里面，我想着继续印大藏经，我准备再印呢4000套，我们满足10000套大藏经，啊，那么印藏的目的是希望经典呢在灾难当中不至于失传，这是最重要的一个目的，那古人为了保存经典怕失传呢刻在石头上，啊，做石经，你看房山的石经确实很完整，我看到它的目录啊比我们现在有的大藏经还多了一些，真正是难得，总共刻了800年呢藏在山洞上，所以现在我们知道如果一个大地震呢那整个就完了，啊，你说这是多么可惜的事情，好在石经啊他们通通做了拓本，啊，就是拓出来的一共有6套完整的这个石经的这个拓本，中国佛教会也印过一次，但缩小了，字印的太小了，太小啊，说既不能够看，也没有办法做艺术品保存，所以非常遗憾，啊，我曾经想过，99年中国建国50周年国庆，我去参观这个石经。我就发了心，希望呢把石经的我们把它印出来，
是要缩小，但是不能缩得太小啊，至少要缩成寸开，大拇指这么大，一寸，那你看起来很好，有艺术价值啊，又可以当作写毛笔临帖来用，那就很有价值。当然成本就高了啊，这是一定的道理，但是很有价值。我说我发行印1000套啊，送给国家，让国家呢做外交的礼物，送给各国这个国家图书馆去收藏，这很有意思啊。实在讲就是好事多磨啊，啊，这个国家宗教局给我签的这个合约了，到最后障碍重重，没有办法印，所以我再回到台湾呢，就决定了印龙藏，啊，龙藏我们印了好几次，这个最后这次送到这，用我们家编了一个目录，啊，以前没有这个目录，编了一个目录，那么同时呢，这一次的纸张我们选用了圣经纸，啊，圣经纸很薄，啊，但是它不透，啊，但它不透很好，那么这个本子就缩小了，啊，以前我们印的是168册，啊，现在用圣经纸印的是120册，啊，就缩小，面积缩小了，而且这次印得很，啊，让人看得很欢喜，啊，无论是纸张、印刷、装订，啊，我都非常满意，确实达到国际的水平，啊，所以让人生欢喜，啊。那么现代保存经藏啊，如果让它不至于失传，那就是大量的印，到处送，啊，这个灾难我们知道，全球性灾难很多，不可能呢，我们这么多地方藏经全部丧失的，不可能，决定还会有一些留下来，这是我们真正的目的啊。那么当然更希望的是诸位能够发心去阅藏啊，这阅藏有个好处，不管你懂不懂没关系，恭恭敬敬的、规规矩矩的你去读，从头到尾要把它看一遍啊，一天定上啊3个小时、4个小时，天天不间断，这是修行啊。这种修行法在佛家讲的是戒定慧三学一次完成啊，你恭恭敬敬，这是持戒啊，这持戒守规持戒啊，你读经的时候一心专注，没有妄念，那就是修定啊，经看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没有自己妄想，这是智慧。这个智慧叫根本智啊，就是《般若经》上讲的“般若无知啊，无所不知”啊，无知啊，是清净心，清净心对着这个经，像镜子照在照见一样啊，这是戒定慧三学一次完成。那么一部经阅读下来，你的心啊定下来，心定到一定的程度，就会开智慧。智慧开了之后，这个经一翻开，你就都懂了，意思就都明白了。啊，这古人所谓的是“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”，是一个道理。啊，一部书念了1000遍，心定的。啊，所以现在的人心浮气躁啊。心浮气躁啊，世法佛法都不能成就啊，这一点我们要懂得啊。我是在啊，这个是56年前啊，我刚刚学佛啊，刚刚学佛呢，机缘很好啊，大概学佛2个月的样子吧，我就认识了张家大师啊，我向他老人家请教，哎。他有一套专治心浮气躁的手段，很难得啊！我向他请教一个问题，我说我知道佛法好啊，佛法非常殊胜啊，有没有什么方法让我很快的就能够起如？我提这种问题，那时候年轻嘛，啊，问题提出来之后啊，他眼睛看着我。
我也看着他，这一看就看了半个小时，一句话不说。这是什么呢？对治心浮气躁啊，半个小时让你整个定下来啊，我们半个小时专心，全部精神集中听他老人家开示啊，结果他都不说话啊，到半个小时之后说了一个字，有哦，我们耳朵就竖起了，有这一个字说了之后又不说话了，这就没那么长，大概五分钟五六分钟，告诉我看得破放得下。啊，我向他老人家请教，这个这两句话好像是懂，啊，似懂非懂。我说从哪里下手呢？啊，他老人家说话很慢，不会很快答复，啊，总会有个几分钟，啊，让你啊静下来，告诉我布施，啊，所以这个开始是。最重要的开始，我们学佛学了这么多年，学了五十多年，才真正明了，啊，佛法的修学就是放下帮助看破，看破帮助放下，这两个方法相辅相成，从初发心一直到如来地，啊，就这个学，就这么方法，啊，你看佛教给我们，你放下。执着啊，对事出世间法啊，对人对事对物一切执着放下了，你就证阿罗汉果了啊。那么由此可知，六道是怎么来的呢？六道就从执着来的，你有执着就有六道轮回，你有执着你就出不了六道啊。所以你学华严、学法华、学般若，只要你还有执着，给诸位说，这叫世间法，这不是出世间法啊。如果你真的执着没有了啊，执着没有了，你念现在小学生小朋友的课本啊，你念小猫叫小狗跳，那都是佛法，都是出世法。所以世出世间法的界限呢，就是你能不能放下，放下统统是出世间法，是佛法。放不下呢，念大藏经也是世间法，这个道理要懂啊。你放下分别，你就是菩萨；放下妄想，你本来是佛啊，你就回归到自性了啊。所以放下在整个这个佛法修学，不分宗派啊，不分大小乘，不分显密，是共同的指导纲领啊，佛法没有别的，放下而已啊。所以我们学可以学，释迦牟尼佛学了十二年，学了十二年，但他放下，放下了，他所学的是智慧；如果他放不下呢，所学的是知识。知识跟智慧呀，差别就在此地啊。放下就变成智慧，放不下就变成知识。知识不能解决问题，知识。不能了生死啊，不能出三界，最重要还是个放下啊。天天练，天天学，就学放下啊，不要执着，从这里开始学不执着开始啊，然后再学不分别啊。那个妄想很困难，那是起心动念啊，那很不容易啊，最高级的啊。我们先从放下执着、放下分别下手啊。所以读经要懂得这个道理啊，不着文字相，不着名字相，不着心缘相，这就叫你放下，啊，不要执着这些。好，我的话就说到此地，好，谢谢大家。